我是推正艺术学院大二的学生，我在音乐圈里面有个响当当的名字，叫做行为狙击手啊。那个大家好，我是推正艺术学院音乐表演，同样也是大二的学生。你好，姐姐。你好，妹妹。我呢，其实在音乐剧上也是一个小有成就的一个学生啦。你看在那边就是卡门里了，还有电影院内影啊之类的都是我演的。我在那个音乐圈里面有个响当当的名字，叫做行为狙击手啊，行为狙击手啊。大家好，我是推正艺术学院大二的学生。我在音乐圈里面有个响当当的名字，叫做行为狙击手啊。出发！他就是八字眉，八字眉，八字眉，开播！重新北，本年度的会议执行称号。我们有请八字眉上台。什么？哎。其实我已经猜到肯定是我了，因为其实这段时间呢，我也一直都在好好学习，然后包括在生活中，我也一直都在乐于助人，把品学兼优呢作为自己的目标。所以我希望在明年还有后年，我都可以成为退役执行。谢谢大家。好。Thank you.
哇，腿好长啊，腿好长。我叫贺鼎红，身高1.90米，鞋码44，然后在剧中饰演的是男主角，给自己加戏，这上面哪写男主角了？怎么都是平凡儿？男主角啊、哎，我就是男主角啊！啊，那就 OK 好。大家好，我叫宁好，我是饰演双男主之一的战神，大禹王子，就是我。战神？哪里有战神啊？不管。我是和八字美平凡的金丝雀，我饰演的是双女主之一公主金卡，我身高1.72米，鞋码40。好了，救我！救我！啊！我是紫道乐。紫道乐，紫道乐，紫道乐，怎么了？我就在柜子里。在柜子里，柜子里。就在柜子里，他让救他。可是你们不要忘了，那个校园七大怪谈说柜子是不可以打开的。说我们要去找柜子，不找柜子的话就没法解决。我要这么找吗？还是什么？这是画块儿。哎，那有柜子吧？这里啊，这有个柜子。我有灯，我有灯，我有灯，我有灯。哇啊啊！哇啊啊！啊，是个死人！啊，有个人！怎么？知道了。开始推理吧，第二季第五。